2018第三届台湾锦鲤文化节在南投，日前在南投县会展中心开幕，除了评审比赛，也搭配锦鲤欣赏公益活动以及展出周边产业商品，来自全国各地的鲤友们相互观摩切磋，希望借此活动达到普及饲养观赏鱼的风气，提升活动品质，也促进地方观光商机。台湾锦鲤发展协会与县府日前在南投县会展中心共同合作举办2018第三届台湾锦鲤文化节在南投活动。县府农业处长陈瑞欣表示，双方合作目的在于配合推动精致农渔业，而锦鲤具有三高的特性：高附加价值、高经济价值以及高技术，可以带动周边产业发展。连续三年都在会展中心这边来做举办。其实第一个首先要感谢的是这个台湾锦鲤发展协会实体市长以及所有的团队哈。其实我们看到这个锦鲤，它一方面是属于高经济高附加价值以及高技术哈，那以及它还能够带动相关的一个周边的产业。我们也透过这个裁判跟这些评审的一个解说，了解到说锦鲤的这个体态相当的一个优美，花色相当的一个秀丽哈。尤其我们看到这个，不管是从饲养或者是在鉴赏等等这些周边包括这个饲料这些相关的一个产业，它都能够一起来做一个带动商机。那期许我们未来这样的一个锦鲤文化节在南投这边能够让所有的更多民众共同来参与。活动的目的除了培训更多评审员之外，台湾锦鲤发展协会理事长徐兆华表示，也是为了推动精致农渔业，拓展观赏鱼以及相关产业，让锦鲤能够在国际上发光发亮。我们的同好经过这一年的养育，把最好的鱼在今天呈现出来，在比赛过程中也非常的激烈，也选出我们的全体总冠军。当然我们发展协会比赛就是在做培训这些审查员的一个工作，要培训更多的台湾足够做审查的一个培训班的成员跟协会。那二方面也是推动台湾的精致农业的一个推动，让锦鲤在台湾能发光发亮。活动中展示出各种漂亮纹路、亮丽色泽的锦鲤鱼，议员曾正言肯定县府重视锦鲤文化节的活动，让鲤友们相互切磋，也能够提升生活品质。希望我们的国人有时候有空的时候也可以去饲养一些美丽的锦鲤，做一个观赏之用，而且也可以分享给许多的好朋友。最重要的可以促进整个国家的经济这个现象也还可以好转哦。台湾目前积极推动精致农渔业发展，台湾锦鲤文化节在南投活动已经连续第三届，前往欣赏的鲤友们以及爱好观赏鱼的游客十分踊跃，希望借由锦鲤的饲养推动，带动周边观光产业商机。